全部都没有了。选这个冰花龙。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要叫 L 我好怪，好怪哦。我等一下会给你们看一下我的 ID 啊，如果想要加的话，你们可以加没关系，我都会尽量接受，我都会接受啊，只要还够容量的话，我会接受。现在你这个低等还不需要用到转珠，我把转珠关了。关。一开始的小学模式。这有点太侮辱我了。那就不能这样拉上去吗？很烦去。从哪里动？动就好了，3天的就很多。我希望我手抽不要抽到这种4星的废物，你知道吗？像之前有玩过那个5颗魔法石去抽，知道抽到什么吗？抽到3星的蛇妖，我就气到想摔手机。不过5星抽到3星蛇妖，骗谁呀？真想摔手机。对，我要来组兽队，就是狼人队啊，就是兽队，这样比较好。这样啊，就可以用了，就有兽队。强化哦。强化好，很好，强化。哇靠！直接先对到，这是普通机器上茉莉先对到，吓死我了。5等是对到，我无言。茉莉到底是几星啊？